近日，演员徐帆再次开始拍摄新的电影，这次与徐帆合作的演员正是张子枫，二人再次饰演一对母女。徐帆是一位敬业的演员，他为了更好地塑造这部电影里母亲的角色，从外形上做出了一些改变，比如他的身材发福了一点，同时头发也剪成了利落的短发，外形更加像中年妇女，上身穿一个绿色小方格大褂，没有精心化妆，穿着打扮上非常朴素，但气质仍存。二人再次合作，不禁令很多观众联想到十几年前二人的作品《唐山大地震》。在这部作品中，两个人感动了很多观众。如今二人再次饰演母女，相信这一定又是一部优秀作品。近年来，徐帆一直很少现身片场，因为他将重心转移到了家庭，一直都细心地照顾自己的丈夫还有女儿。而他的女儿虽然不是亲生的，但是徐帆一直视如己出，很是关心疼爱，所以几乎最近很少看到徐帆露面，偶尔的现身也是陪丈夫参加活动，或者在冯小刚的作品中客串一些小角色。相反，张子枫近年来一直向观众们呈现一部又一部的作品，他的演技也越发精湛，得到了越来越多人的认可，事业一直在上升，希望他能发展得越来越好。张子枫与徐帆的新电影也会在近期上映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吧。